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中原工商铺资讯台。上个月美国联储局决定加息 0.75 厘，幅度是自1994年以来最大。不过今次美国加息未见对香港工商铺市场有太大影响，市场上仍然录得不少大手成交。不如 Karen 你同大家讲下。好啊，六月份整体工商铺市场最瞩目、最大金额成交是大埔运头塘商场连414个车位，以大约13.6亿元成交，物业面积大约8万平方尺，尺价大约17,000元。可见民生区商场防守性高，屡获市场资金追捧。另外，核心区商厦物业亦录得大手成交，中环皇后大道中九号一个中层单位，面积大约3290平方尺，上月大约以1.12亿元易手，尺价大约34,000元。至于工厦方面，元朗骏美工业大厦全栋亦以大约2.6亿元成交，物业面积大约40,000平方尺，尺价大约6,500元。至于整体工商铺市况 ，April 交翻俾你啊。唔该 ，Karen。回顾翻六月份整体工商铺成交量，共录得444宗，按月上升近一成。成交金额约79亿元，按月下跌近三成。工商铺三个板块中，以工厦物业成交宗数表现最好，共录得288宗，按月上升约18%。至于六月份的租务，共录得1381宗，按月下跌约11%，总金额约1亿元，按月微升约1%。国家主席习近平早前来港出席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大会，表示中央将全力支援香港。新任特首李家超亦都表示会继续同内地沟通，争取一啲有限度性、方便过关嘅措施，相信能够为下半年工商铺交投带嚟利好支持。我哋资讯台会继续为大家源源送上各类工商铺贴士资讯，下次见，拜拜。